不过现在没有拉肚子了。自从去看了医生，开了2天药回来，吃完之后都没拉肚子了。他现在戴了这个颈圈，是因为他身上面有点冒血，帮他涂了药膏，免得他脸不要被他甜到，明白？很不舒服嘞。他现在胖了一点点了，没有拉肚子的那个食物啊，会装在肚子里面呢，鼓了很多。乖了，妈妈还边的。妈妈，你爸爸来找你妈妈，我看看他是不是出去跟那个爸爸说话了。你要下来呀？啊？好似馬騮咁，跟猴子一樣啊！跟住落嚟呢條邊啊，跳落嚟啊！跳啊！好，落嚟啦，喺度瞓覺係咪？這裡睡覺好啊，這裡有點陽光。妹妹，你老公来找你啊？你老公找你啊？我们出去吧，出去见个面呢。还认不认得啊？2个多月，他肯定认得的。过2天放他回去。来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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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啊！喵。喵，喵，喵，老公来这里找老婆了，喵，喵过来，喵，老婆在这里啊。你看认不认得出来？哎，你走了。喵，你找老婆啊？你老婆很快就出来给你团聚了哦。Angkat.楼下有东西吃啊，去楼下吃吧。喵，你在这里等啊。
嘴巴放开，走，放，放开，走，放过，放过边，走，走，一直打交喺度。